Durham Region Mountain Bike Trail， 好多车呀，好多人呢。OK， 你已经不行了。咋了？对，1公里不到。哎呀，转眼间就没了，这差距太大了。啊，没事，我跟着你去。哎呀，这不论是技术还是体能，这是差得太远了。后边有车。There's one more coming. 我是登不上去了。被折磨。开始物理治疗。再次撞墙。啊！哇塞！我估计我从那边往回走比较容易。我先熟悉熟悉，我看我能不能上去。这上去比较费劲。哦，哇！
You made it. Good job. 不是骑上去的桥。这有点太高了吧？Robert 估计都骑不上去。哇塞！哇，这还架着梯子，自行车倒不用去。都是好窄的车友了。过去。康的，完了就是铁路。铁路里面啊，钻过去。是新建的车，新建的桥。这边以前从来没来过。是配伍，哇，这个桥得转着圈上去是吧？3层啊！铁路，哇塞，这给小孩的，太窄了。还有这个玩意儿，慢慢悠呢。我看看这个山地的车呀，好家伙！哎呦！来了，哇，这就掉下去了。你过来看看这trail，这才是真正的山地车的trail，还不到1尺，这难度也太高了。这不要了命了，这个骑了。自己玩的挺嗨嘛。你知道你像什么吗？像阿玛尼。你像阿巴吉。沿着这个车走走。哎呀！往左拐了。你那边就上去了，你那边就上去了。
雨了，快跑吧！雨停了。